挣钱哦，那个是心灵糖厂的副产呢、啊。哦，要不是有这个积雪区隔开啊，它应该跟糖厂是在一起的呢，跟糖厂是一体的。哦，因为这个积雪区人把它隔开了。哎，本来就是可能就是选那个积雪区的两岸呢，积雪区两岸来设厂。你看这个糖厂以前那个农地呢种甘蔗。再来糖厂这边压榨甘蔗，那用到集水器的水，要用到集水器的水来洗那个锅呢，锅洗灰掉，洗灰掉，洗那个压榨甘蔗的那个锅呢，要洗灰掉。那已经荒废很久了呢，好像从民国90年代还是更早，金陵糖厂就因为机器都移到东南亚了，废厂了。你看。很多房市都荒废了。那么今年中华民国108年，公元2019年，那2018年11月24号选举，然后赵坤元议员有当选，他是主张活化糖厂，活化新营糖厂。你看，他当选了，就在有经费的话，你看就可以找到工人把那个杂草树木整理，然后环境整理，然后房舍维修，然后可以有好多的功能，很多创意都可以出来做了。盐水岸那糖厂那边房舍整修好，说还要做那给那个魏德迈哈，著名导演魏德迈拍那个电影，然后有一些道具要放的话，要放的空间呢。你看。还有个创意说要从新宁护厂，南边的新宁护厂，提防到这个那北边新宁糖厂的提防之间，说要做个天空步道。天空步道不就像那个桥这样而已，那个就叫天空步道了。不要想象的太高，就像那个桥。哦，你看火车过来了，就像那个桥这样，就建造一座桥。如果那个经费够的话，也可能是可以做得到的。你看，如果有天空步道，从那个金陵糖厂进去，然后从那个路的东边进去，然后走到这边，过爬上阶梯上来到堤防，然后走天空步道的桥到那个护厂那边，哇哈哈哈，这也是一个创意啊！